江阿克苏大哥只有一个要求，就是让这辆12年的陆巡再开个10年且不过时。要问整备的理由是什么的话，那么这几个镜头就是很好的解释。现在确认下整备项目，先把老化异响底盘件进行更换，再把老旧内饰升级成年轻的冷调白颜色，外观由老款升级为新款，最后喷涂上巴斯夫 PC40抗划痕清漆，让它坚不可摧。现在开始观看翻新全程。先把内饰拆了个干净，全部重新包覆。车壳车体分离，给大梁清洗一下，随后开始整备底盘。方向机漏油积满油泥，直接换一个新的。到处都是油泥，油泥后的地方清理一下。为何不知你对我有生气？无数次在梦中与你相遇，清醒之后，你到底在哪里？不管时光如何被错过，如果这一走，你是否会想起我？这种感觉往后一字不再有，别让这份情换成。你总是如此的爱我，我却是多么的寂寞。时隔多年，那份东西，我会永远保留在生命里。拆除外观件进行打磨喷漆。
老款装饰全部换成新款。回装内饰。的信號，在他生命裏，彷彿帶點唏噓。黑色肌膚給他的